暂时也很哦，太好玩了，太好玩了！昨天居然中大奖了。所以我发现下越大，它越小白耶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 all in 了，1600。我昨天本来想说输了就算了，没想到中了，而且我觉得它有一个几率哦，我们一天中一个大奖就好了。有那只能赢回来，那我觉得这集至少要中大奖再结束呗。还是中到没钱，因为它有补币啦，所以其实也不用这么担心。反正我豁出去啊，先期待。输光光就算了啦，我豁出去了。那当然是希望可以中一个大奖，拜托。啊，中个光的就发了，那个。哦哟，惨了惨了！哎呀，中个大奖就好了咩。呼呼，小赚！哎呦，这个有赚回来哦！哇，刚刚那个有算大奖吗？可是他没有标出来，不算吧？但是有赢回来，对不对？哎，中了中了中了！所以我觉得每天至少一个大奖的几率啊，我觉得啦，你看，然后就不要再玩了。然后就不要再玩了，哇！